我想看电影，我们看电影去吧。走吧。今天我好开心呐！金哥，我们接下来去做什么呀？金哥，待在车上，不要下来。妖王不在妖界待着，跑到我的地盘做什么？海燕君，完了，他怎么阴魂不散呢？传说玄华子温润如玉，清冷如碧，怎么今日一见，倒像个修罗？我是来找车上的人的。怎么办？再这样下去会露馅的。他现在归我管，有什么事情跟我说。如果我非要找他，那你试试。我的秦月破天戟怎么会在青哥这里？哼，好啊！哎，等等，不要打！秦哥，我不是让你在车上待着吗？其实我认识他。你跟韩彦君也认识？你不用担心，他跟我说几句话就走。哦，只是认识？你不告诉玄华子我们是什么关系吗？我不管你们是什么关系，受人之托，忠人之事，他现在归我管。苏冉冉，过来。你敢过去，我就告诉他，你是我的王妃。苏冉冉，秦哥，我就跟他说几句话，说完就……哎，秦哥！不管你能不能报仇，今生来世，你跟他都不会再有任何结果。我怕你迷足深陷，再拔起的时候，会疼得生不如死。早就深陷于此了，从我初见他时。你就是来跟我说这些的吗？我有事要办，顺便来看看你。现在人已经见了，你可以走了。还真是无情啊！再给你个提示，下面传来消息，人界也不太平。你现在弱的连变身都困难，
自己小心点儿。知道了，我送你回去。不必。再见，宝贝。青哥他生气了吧？我从没见过他那么冰冷的表情。看来这个时候应该跟青哥在一起吃烛光晚餐的，但是青哥丢下我走了，都是韩延君那个大变态害的。不管你能不能报仇，今生来世，你跟他都不会再有任何结果。也许他是对的，是我自己太贪心了。要下雨了，我得赶紧回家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青哥，青哥，对不起。韩延君不是善类，以后离他远一些。出了事，我没法向你哥交代。很久没见过这么极品的货色了。青哥还在生我的气吗？我该怎么办呢？你好呀，原来是饿了。哦，对了，我有卡，你等着，我去买猫粮。谁？出来！妖物，还不束手就擒！赵青山，你要是敢大叫，我就杀了这只猫。我现在灵力微薄，秦月破天戟也不在手上，根本打不过他。无耻，连柔弱的小猫都欺负。哼，对付你们这种妖物，我何须费劲？妖物，哼！你自命是正道，却肆意残害妖族，偷偷炼化妖丹，为自己续命。你到底是谁？赵青山，你满手鲜血，苟活千年，有何颜面说自己是正道？苗苗，快跑！看是跑不掉了，必须要给青哥留下线索才行。妖异之灵，
收。小可爱都出去1天了，怎么还没回来？这么晚了还不知道回家？怎么了？哎，这是我送给苏冉冉的，她一直都戴在脚上。鬼夫子的雷击术。叶妹，下发一道击妖令。恐怕来不及了。我有一个方法，能立刻找到他。你现在使用定位巫术，立刻就会被他们锁定。管不了那么多了。你也知道赵青山以前干过什么，迟一刻苏冉冉都有可能被他炼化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任何人再囚禁你。苏冉冉，你个花痴，怎么连替身都往沈墨清身上粘？赶紧给我找人！城东千祥别墅。死赵青山，居然给我灌炼魂汤，好痛啊！青哥，你是谁？放开我！小美女，放开我！陪我玩一会儿啊！放我走！赵青山，赵青山！第一次见这么彪悍的，知道就离他远点，再出这种事，我可不敢保证还能及时救你。那你就在这儿给我看着，我今天非得手不可。小美人儿，好恶心！我是不是又要死了？我还没有亲口告诉青哥，我就是苏清寒。我还没有让他知道，我一直在等他。我还没有，青哥。小美女，是不是很疼啊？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不要过来！玄华子，
处停泊。红尘纷乱爱恨多，来生上阵乱心魄。上升之灵遥遥，赤子之情潇潇。风华一握金丝作，情缘破天邪魔戳。情缘。